翠花儿，你找啥嘞？我的玩具球不见了。啊，我看到小白拿到客厅玩去了。阿黄，你别谢了，还不帮翠花把玩具球给我抢回来？好嘞，没问题。哎，你小心点儿。小白，赶紧把球交出来，不然我揍你！哎呀，谁怕谁？赶紧给我！看我91白土长的厉害！哎呦我的妈！哼，你看这傻么，吃了半天啥也没吃着。你看他那损样，想吃又不敢动。我看呀，连西北风都没吃着。唉。我说你们两个，这才认识2天就住在一起兄爱了，到底是不是真心相爱的哟？我们是一见钟情，肯定会幸福的。你们呀，这叫单纯。我看呀，总有你们后悔的一天。唉，不用管他，春宵一刻值千金。我们继续。小坏，现在知道发愁了吧？当初叫你不要太冲动，你偏不听，结果呢，你媳妇儿给你生了那么多儿子就跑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现在我看你怎么养活？唉，我太难了。你不要欺人太甚了！就你这小黄毛，打你也打不过我，我就欺负你咋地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前几天你媳妇儿才跟我睡过，你不是人！你媳妇儿呀，那身上是真的香。再告诉你一件好消息吧，昨天刚带你媳妇儿去检查，她已经给我怀了8个儿子嘞！你简直不要脸！哎呦我的妈！小黄。Oh no! Oh no! Oh no no no! 妈呀！哎，不干，你走了！哎，哎呦我的妈！明知道这还去舔，去死活该！哎呦我的妈！有鬼！老五，你刚刚说啥？这次千真万确的有鬼！你休想吓唬我啊！你不要每天跟我疑神疑鬼的好不好？啊！我好害怕呀！张师长，你不要走，那鬼就从那边盯着我看嘞！不是吧？在哪里啊？就在门口那边，马上就要过来了。张师长，你一定要保护好我呀！什么？啊！你千万不要害怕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让他放马过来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吴呀，你一天天就知道贪玩，关你啥事儿呀，威哥？切，有本事呀，你给我玩出个菊花来！好，我马上给你表演个菊花！哎！哎呦我的妈！这菊花可是独一无二的，怎么样？厉害呀，老吴，还有这种操作？那你慢慢玩，我走了。不要走呀，赶紧放我出来！哎，张师长，放我出来！我要出来玩！想出来玩呀？门儿都没有！有能耐呀，你自己想办法出来。你要是能出来呀，我以后都不管你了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啊！我们猫咪可是一体动物，一个小小的破笼子，怎么能关得住我呢？这个位置，出不去。这笼子是专心为你设置的，你要是真能出来，我把笼子给吃了。这里呢，这个位置，还是出不去。算在这里应该能出去吧？哈哈，出来了！我终于自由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，这也太厉害了！宝贝儿，好久不见，你可想死我了！这么多情感，
两个，能不能矜持一点啊？毕竟你旁边还有我一个单身呢。哇，宝贝，你身上好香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酒花还居然会抖脖子了啊！尝死的，难怪你还是光棍，给我虚着点。小花儿，你干啥嘞？魔镜啊魔镜，请你告诉我，谁才是这世界上最漂亮的小母猫？果然是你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夫，你俩要玩呢就好好玩，千万不要打架啊！谁要跟他好好玩了？在这个家有我就没有他。哼哼，之前单打独斗我打不过你，这次呀，我必须先下手为强，虎山无影脚，我打！下次你竟然偷袭我，这不就死的？哎，老夫，你干什么？这个家原来本来就是我的地盘，自从你来了之后，整个世界都变了，还说我不讲武德，要不是铲屎的在，我早教训你了。都说了不要打架，不要打架。今天呀，我非把你们关起来，我看你们怎么打！哼！哟哟，臭不要脸的，你被关起来了，哈哈，我好开心呢。呵呵，有本事呀，你们现在继续打呀！呵呵，打就打，我打死你啊！哎，打不着，打不着。哎呦我的妈！ Hello. It's 哇，真棒，帅呀！咪咪，咪咪，啊，小子，你再逼一个试试。那个起床了。哎，睡那么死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还不起床？有小母猫来家里做客了。啊，有母猫在哪嘞？啊，那个你在看啥嘞？啊，这大白天的，你可别吓唬我呀！哎呦我的妈！行呀，小花儿，你居然和这个二哈在这里卿卿我我的。我跟谁秀恩爱又不关你的事。好呀好呀，我今天必须把你们这件事儿告诉你老婆去。哼！亲爱的，不用管他，你只要对我负责就行。老夫不好了，你老婆她……